我们的一个咨询柜台。那我们现在当班的就是我们第一所的所长陈彦饶陈所长，所以未来的话，包括我们预计会也会有座谈。台北市长蒋万安坐在柜台前进行咨询。这个位于联合服务中心的59号柜台，是台北市政府新设立的产业节能近邻咨询柜台，将由台北市政府筹组的节能近邻辅导团派专人进驻提供咨询，主要就是协助企业因应近邻碳排的国际趋势，做好企业转型与产品因应。特别针对2026年欧盟马上要实施的碳边境。我的调机制调整，也就是 CBAM， 它在接下来要收取碳关税，而且针对6项碳密集的产业，包括钢铁、铝、电器，还有水泥、化肥等等，这6个碳密集产业，它们要优先课征碳关税。所以，对于我们的产业，必须要提早做好因应。蒋万安表示，台北市虽然以服务业居多，但仍有超过500家企业属于碳密集产业，因此已经在2月通过台北市近邻排放管理自治条例。另外，针对台北市碳排放比例，在建筑及交通等部分都有相应的政策与措施。台北市，我们优先全国先提出了近邻排放管理自治条例，主管机关环保局。那在今年的2月，我们正式通过中央的核定。所以未来我们已经拟定相关的核心目标，而且我们各局处大家都必须共同来努力。所以刚刚谈到，不止从个人开始，环保局已经规划很多的这个政策，一一的都会推出。另外，我也跟大家分享，在台北市，我们相关碳排的比例75%是建筑物。15%是交通，剩下5%左右是废弃物的处理。所以未来包括我们都发局，也都已经针对未来新建建物相关的建材，要求一定要符合相关的这个节能项目。这个我们都会在今年完成法制化。另外，台北市与邻近新北、基隆、桃园等县市也联合推出1200元交通月票及减碳存折计划，鼓励市民朋友一起加入节能减碳行列。我在行政院会第一个举手发言，希望能够跟中央一起来推动120元交通月票，去年7月1号正式上路，也得到很正面的回响，就希望大家多搭乘大众运输工具。那在今年开始，台北市我们也再次邀集邻近的县市来推出我的减碳存折，您所有的市民朋友透过台北通登录用户卡，就可以记录每天不管搭乘捷运、公车、骑乘 U-Bike 所累积的里程数，转换成你每天所减少的碳排。我们希望透过鼓励的方式，让每一个市民朋友从自身做起。台北市产业发展局方面表示，产业节能近邻咨询柜台将由绿基金会与台积音乐派员在每周三提供产业节能咨询，每周五提供产业近邻咨询等服务，欢迎产业界多加利用，在专家协助下顺利达到近邻转型的目标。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